今天我们60秒学习剪辑飞机滑屏开场视频，小白也能轻松上手。首先在剪映官方素材导入一张纯黑底素材，接着新建文字，输入自己喜欢的城市名字，调整字间距为7，放大到合适大小，挑选自己喜欢的字体，随后将文字和素材时长对齐，在右键新建复合片段，拉到上方空白层级，把准备好的视频素材拉下来，裁剪掉多余的素材，选一张自己喜欢的飞机贴纸添加到轨道，缩小到适合大小，再把飞机往左边移出画面，打上关键帧，在2秒处移出右边画面，它会自然打上关键帧。随后将贴纸和素材时长对齐，这样一个飞机滑行镜头就做好了。然后选中复合片段，打开混合模式，使用正片叠底，最后打开蒙版，在高阶蒙版位置选择内圆四角形蒙版，把蒙版移到最左边，在飞机出镜的位置缩小到合适大小，添加关键帧。等飞机飞出画面时，把蒙版右边肩部放大到飞机尾部，如图所示，再把时间线往后移一点位置，将蒙版参数宽和高调到最大，点击反转，这样氛围感十足的旅行开场就制作完成。